1500元的礼券，你有来，但是你什么都没有抽中的话，你就是1500元。然后等一下我们会抽出鲜肉蛋姐哦，先上菜哦，来吃鱼年年有余，来。然后等一下我们会抽出15位2000元。我们直接抽出15位2000元哦，好，是谁要抽？对，好，我们先请美英经理抽5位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美英经理抽5位，来2000，来，你直接抽选你喜欢的5个起来，也算。来，等一下一个人过来，我们要帮我念签。来，一个人过来。曾毅来，帮我念签。麦克风给他。哦，你有纸飞机。等一下5个了。够了。好。来，这边帮大家打开，好，第1位黄彦儒，来，第2位陈星河，李逸轩，6冠杰，作弊，都会计课，6冠杰，果然都是会计课经理抽的，第5位王冠中，蔡玲记了吗？5位哦，等一下哦，拿过去给蔡玲，帮蔡玲，好。然后下一个5个，我们请英经理抽，等一下我这样好像抽太多了，英经理抽3位，来，现在几位了？5位嘛，好，来，月领来，这边3位哦，这边3位吗？来，第一位，严祖，第2位罗文玲，来第3位吴雨婷，有了，审计课看来都还没有抽到哦，来，那就下一位就是审计课的经理来帮你们抽了，来，这审计我们一样抽出3位。有一个纸飞机，不知道谁的哦。好，第1位，美英经理。第2位刘品瑜。第3位洪婉竹。我们会计课抽了好多。没有做签。没有，可能要验票一下，现在是几啊？5、3、11嘛。好，下一位给楠姐经理抽。抽2位2000，然后最后一个再给纯宇兄抽2位2000，刚好就15位。好，来，你直接宣布喽。小青，下一个。这是谁的？美姐，哇，睡哦。来，接下来请纯宇兄抽。50%的人都没有，真的。对，一定会有50%没有。对。我们中奖几率非常高了，2张。对。我们就是拿大奖的人。再讲一次。我们就是拿大奖的人。2000。张婉欣2000。有了。这边。那都有人开票了吗？1个都没有。哎呀，春雨加油一点啦！加油一点。好，来2000的都没了。来，接下来，等一下，宣布一下，刚刚2000的是由勤业会计师赞助的。会计师，谢谢会计师赞助我们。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抽。
哎，刚刚那个是加500还是打加2000？没有，就是你整个人这一身2000。没有啦，今年2000的，今年2000，这次的活动2000的，没有别的，含保底的1000哦。对，含保底的1000，就是全包啦，全包。反正你什么都没抽中，你就是1500啊。刚刚有抽中就是2000。对。加500的概念啊。来，现在我们要抽出4包3000。哇！全部都是3000，就4包而已，就4包。哎，等一下，还有，其实有8包，现在先抽4包。好，先收4包2000，我们请旺生会计师好不好？好，3000 4包直接抽了哦。还有最后一个4个机会，等一下再说。哇，来是谁呢？月玲帮忙看一下。我来看一下。哇，陈克源。哇，第二位他怎么没声音了？没电了，赶快换一个。喂。这有自备麦克风？这有没有看？这有自备的麦克风哎，好烂哦。喂，他没电了啊，没电。来下一位林彦如，再下一位林家珍。来，最后一位张雨之。请阿莲协理抽了哦。哦，等一下，这个轻松胡玉玲，第二个徐枸杞。去年也是他，对啊。黄莹莹经理。哦。最后一个啊，是我本人。请客，快拱他，才3000块就请客。没有作弊哦。没了，汉卿没了，那没了，哦没了，这些也不是我自己拿，你再拿到，反正我抽不到。真的，我们没有抽签啊，那我只能说遗憾了。有啦，你们那边有啦，还是有啦，邱玉成啊，有啊。好了，不用验票了。做签了，真的没有做签。好吧，好了，我们不要说不起。